我们这一集呢，要来看看巴黎五个地方是不是值得去呢？至少五个啦，因为我们来了好多次，但是每次都觉得好像没有特别吃到什么满意的或是好吃的。然后这次找了几家，有几家是已经吃过了，确定觉得赞的，有一些是网络上推荐，但是我们还没有去过，想说就给他试试看。反正这一集呢，如果有要来巴黎可以看，因为好吃的东西不好找，真的。那我们第一家是韩式料理，因为第一餐又是韩式。不是不是，因为在巴黎呢比较热门的是日式，反而韩式大家吃的比较少。然后这间是朋友推荐，我们现在就是我已经吃过了，但是杨还没有吃过，好，就在这边 ，Let's go。这一间 Busan 是真正韩国人开的韩式料理，釜山。你们上次吃什么好吃啊？都很好吃，但我觉得上次那个煎饼还是要点，那个煎饼很好吃。好吸手，好吸手哟。然后我上次没有吃韩式的那个粉丝，哦，有点想吃粉，我想吃。我也是。好，上菜了，点了海鲜煎饼、炒年糕跟那个韩式的粉丝。我们那天点的煎饼呢是海鲜的，因为有人不吃海鲜，所以我们就吃了泡菜。我要赶快来吃这个海鲜煎饼。泡煎。哦，对，是泡煎。有一点像台湾有一些蛋饼，是厚 Q 的那种。我不知道，好像这边是脆饼的，因为有些会烂烂的。因为好它的那个最上层应该是有蛋的。有蛋在上面，所以吃起来会有不一样的口感，就会恰巧，然后还有一个香气，很好吃的，这个很好吃。但是如果真的要说海鲜的更好，泡菜味道比较淡，海鲜的更吃得出它整体的那个风味。然后我很喜欢这家店，是因为它吃起来都很单纯，没有多的添加物的味道，感觉很赞，就是很健康，然后清清淡淡的这样。很 Q， 它的 Q 是可以接受的，有一些会到太硬，我不喜欢。它不是硬，它咬有点软，但是咬完之后在嚼的时候它是 Q 的。然后酱真的就是百分之百超韩式的，就是有一点甜甜的，好吃。然后里面还有这个是鱼板吗？应该是辣之类的。很韩哈，那这个鱼板好真哦。对，所以我你不爱，我也不爱，但是它太真实了，鱼还有点味道在里面。它的口感也是属于感觉没有添加物的，就是有一些鱼的你会吃得出来很脆啊，或者很怎么，就是感觉加了很多有的没的。它年糕感觉也是那种没有添加物的，天然的 Q。鱼板超好吃。因为它的味道，我觉得甜的可以接受。因为它口味，我觉得算蛮清淡的。真的算蛮清淡的，清淡但有味道。再来吃一块这个泡煎。我觉得边边角有它最幸福。它的那个饼体很厚实啊，就吃得出来整个嚼劲。这间我下次还要再问。它这个是热的，在三元花园吃的是冷的。对。台湾很多都冷。好好吃哦，这个很干吃。我那天是菜单上没看到，不然我绝对会点。我超爱这一道。我们吃韩式都一定会点一道。那也很好吃。超好吃的。神秘嘉宾来了，我们有神秘嘉宾。嗨，恭喜你们。神秘嘉宾来了。走路过来的。大家好。你有化妆哦。
哎、欸，我跟你出门，我爽死，我只是要防晒。哦，老蔡，我的学长，好，你赶快点，快点认识一下大家。不用，赶快点，因为他等一下要打烊，还在拍片，吃到一半还要发文。对，我现在业配有自己的案子，他带你回去。电影系，是剧社系，不是他以前酒吧这样，哦，他比你大一些，哦，对，你大我一些，比较大，因为我那届还没有毕业，哦，对，99级，对，99级，我要再说一次，太简单了，这样。必须要跟大家说一下这间的饭，它全部都是用米饭，看到吗？所以这间真的就是一个很健康的地方。够良心的，而且它肉分量会不会太大？超大，超大。肉的味道呢，很像韩式的那种烧肉的感觉，超级健康，像妈妈做出来的健康料理。妈妈煮的。你点的是什么？炸酱面哦。炸酱面。讲话好好讲，不要乖乖吃。而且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这筷子，我手很痛。加油啦，加油。就是我觉得这几天吃饭会变更慢。我本来就不迷炸酱面，所以你有办法自称那个炸酱面教官吗？你有办法做这个评比吗？上台吃过，我觉得可以。你可以，因为我知道什么。那你要背那个执行条吗？不要，我现在连拿筷子都非常的困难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我刚根本只吃到一个，啊，我好累了。快真的假不起，我是觉得这样不错啦，但是我本身真的不迷炸酱面，所以我没有特别的感觉。那面比我想象的不 Q 一点点，我觉得面不够，对不对？面不够 Q。口味呢？口味可？口味我觉得还行，但它偏清淡。我也吃过蛮多的，可以算是你说炸酱面班长。不是佛将军那么高，是炸酱面班长。我觉得好像蛮真的有点太清淡。可是我觉得是舒服的。正统炸酱面就是这个味道，但是我不喜欢。我吃过任何一家炸酱面，每一家炸酱面都是这个味道。然后韩国有一家特别咸，但是就比较符合台湾口味。我觉得这个就是他们正统的味道，没有想象中那么咸。不可理喻分，你舌头没有出来啊？好，我来试一下泡菜锅。我们那天点的是豆腐锅，然后现在是我们泡菜锅。真的，好好吃啊！它的豆腐有点类似。板豆腐跟嫩豆腐之间，哇、哦，好健康的味道，可以好饮那种，它可以配饭一下就吃。嗯，行吧，特别口感，行吧、嗯，而且完全不油哎，也是有在做节目的人，效果要做一下。但我觉得有点辣哎，我很喜欢它的口感，对不对？口感很赞，我最喜欢它的，对它吃起来很像面包跟煎饼之间的那种层次，嗯，面包跟煎饼之间两者混搭起来，突然变成一个 YouTuber。果然有上过表演，有吧？大你吧，好吃哎！你不要加入吧？我要进入啊！嗯，那我旁边那个插画角色，你刚不是有些问题要问？我可以当提问的那个人吗？对啊，欸、所以你们刚刚出来都觉得哪一道最喜欢？好知识哦，好知识！我真的很好奇，因为我觉得刚刚有一些很吸引我的餐点。我最喜欢那个韩、啊、式的那个榨菜，对对对，哦，菜就是粉丝。哦，我也是冬粉，你也是他，因为我本来去韩式料理都一定会点那个冬粉，因为它第一不会很烫，然后那个味道又好。不是今天的很烫。哦，真的吗？今天的很烫，很好吃哎、欸，我很喜欢它的调味，嗯，一切都很棒。第二名我可能会给。炒年糕里面的鱼板很棒，鱼板，我喜欢它的肉，它的肉都那么好。啊、哦，我也喜欢它的肉，给过吗？给过，但我最喜欢的是炒年糕，因为炒年糕的酱味是我觉得外面吃不到。同学们，你为什么
为什么自己主持人消失？所以这是我的频道吗？欢迎来到咸菜日常。对啊，跟大家说一定要来吃炒年糕，吃赞菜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肉类很好吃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好笑吗？好吃是这样子，给过。这个频道好有趣哦！赞赞赞！好，我们下一节要去买一个甜点，甜点店要到了，开业很久，1730年。看起来超好吃的，就这个啦。也要。久等了，我要直接在路边解决。好，你知道你这个有多贵吗？17。怎么样？这样讲都让给你啊！我喜欢剪。好片，都有录下来，对不对？他等一下要把它剪成片。对，片的。它的包装不要吵啦。它的包装很漂亮，然后它包所有的东西都在包装。好，直接来开吃，因为也没有的。做。呜。这个也太大了吧！哦，哇，好好吃哦！鼻头还都是奶油。谢谢，麻烦了。会大力一点没关系，我没有化妆。塔皮有够好吃，它不是很脆，然后不会过软，是。带有一点口感的样子，不会刮是吗？不会刮，然后里面有卡士达酱。嗯，为什么你们会有叉子？我们是不是那个啊？他用偷的，他用偷的。哎、欸，我刚刚偷很多东西。真的人吧？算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就直接用咬。我们一起用一只就好。超好吃的，用咬。好的，好的，好，用咬的比较香。那我可以跟那个羊姐姐接吻吗？可以啊。等一下，我也要帮你补妆。好想帮你刚把那个吃腻。哦，这很好吃哎、欸！还是冰，还是冰的。这很丑。很好吃哦。你要吃？好，我要吃。嗯。就问你们，继续每个人都来的。荒谬，不好演，但很好吃。毕竟，哎，嗯，很好吃，但它中间那个卡士达酱还很冰。冰的，你要吃了吗？但会满脸那个。我先不要。很好吃，草莓的，好好吃。你的鼻子酱掉的很刚好。对，不会说过甜。嗯，好。所以我觉得它一个就可以吃完了。嗯，天成的。刚好我等一下留一点给你。担心你不吃掉，你不吃，就是觉得我们太多人吃过，不想吃。嘉桦说：“我等一下再买一个。”没有，应该你这样跟嘉桦说。哈哈哈哈哈！嘉桦说：“我来帮你，我来帮你。”帮我拿，那你帮我帮你这个。好，你帮我这个。我出镜了，我出镜。我怎么觉得有种整人游戏的感觉？这个很困难。这个它好高。哈哈哈哈哈！它的酱好。把它这样挤过来，这样挤。卡士达一定很好吃，它是焦糖的，哦，好吃耶！哇，你很厉害！它那个派皮很散偏干，配它里面那个卡士达融合很刚好，非常好吃。那个焦糖味可以买就这样。可是要优雅的吃，对。你只能自己带回家，然后用刀叉这样。它已经歪掉了。对啊，怎么优雅？没有啊，好啊，基本上好。这些都没有。你一口有办法塞掉吗？你要表演一下。我帮你拿。你说。好，轮到我。我试试看。大嘴吃四方。我想自己弄。哈哈哈。哎，宝贝。哇哇哇！拍下来，拍下来。这是。Hello。那是狗装，对，要装就是会这样，装熟女就是这样。因为我们刚刚已经算吃很饱了，又来吃这些，代表它真的很好吃。嗯，嗯，你嘴巴可以张很大，是有诀窍的。什么诀窍吗？你长得一副你平常没有在张嘴一样。巴黎卫视秀很好笑。
但不得不说，这个真的最好吃，水饺包很香，它是千层派，还装小鸟嘴，对，好好吃哦，你有吃到酱吗？酱是焦糖的，对啊，这是什么塔？这是柠檬塔，清爽柠檬塔，给它一个名字。这柠檬塔的味道我没有吃过，它不是想象中的柠檬塔，它多的是那个柠檬皮的味道，全部都是柠檬皮味。那上面都很好，要不要吃？我要吃，嘟嘟味嘟嘟。好棒的手指，对不对？全部都是柠檬皮、啊，它有个柚子的味道，对，它有个说不出来的皮的味道，它上面有盐巴哎、欸，有盐巴吗？有，它上面有盐巴，我吃到一块盐粒，好好吃哦。好爽，好，再见，就这样吃。最近每想要加入吃的超多。好，我们去下一间喝咖啡。我们现在来到我们的第三个景点，就是这家，我们已经来过，今天第三次的 IO Cafe。先去点餐。已经有人在摆拍了。这是个什么？这是个什么？因为这边很舒服，这边很舒服。我们已经来这间第三次了嘛，反正觉得这间店小巧，然后又不是那种传统巴黎的那种咖啡厅，就是比较现代一点，比较符合现在的风格。选的音乐啊，跟它的装潢什么都有自己的风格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它都会摆鲜花在店。很有自己的想法的一间小店，然后东西真的也蛮好喝的。我第一次来的时候，那时候很想睡，一喝他们拿铁整个都醒。这是不是到哪里喝拿铁都？没有没有，因为我其他都对我来说没有那么有效。那一天我要怎么喝，那个感觉，人家气氛也很好，觉得很棒。上次有吃他的柠檬蛋糕，然后刚好今天卖完了，所以就没有点。他的柠檬蛋糕非常的好。虽然是柠檬蛋糕，但它的蛋糕体呢都是蜂蜜蛋糕的味道。对，我最喜欢的一点就是有出乎意料之外的味道。因为我不吃柠檬蛋糕，然后那个你耍什么大牌？我又不爱了。为什么？好烦，每次我们是节目要有一些高低起伏。那个蛋糕是真的是吃到柠檬蜂蜜蛋糕的那个感觉。现在呢，第几家了？第四家。来到这个不会念，反正是那个老蔡推荐的甜点。他说他每次来都会吃这一间。我就来看看有多好。你负责推荐的人可以讲一下要吃什么吗？好的好的，你的粉可不可以不要沾在我洁白的衬衫？没有，来推荐一家外差一间，我个人在巴黎马黑区非常推荐的甜点。要点这个 Solam， 它是一个香草的那种卡士达布丁，然后重点是它的底层的那个质感很特别，等一下试试看就知道了。啊，就这个就可以了。这个，然后因为有一个另外一个喜欢的，它今天卖完了。还有糖蜜泡芙，对，大家可以有空可以看一下他的那个 Instagram， 他们的那个主厨很会拍影片。OK， 它是有人用油蜡纸装的，赞吧！而且它的漆夜色很美，好像有漆夜色，好像有餐具。等一下，它是要那个对不对？很切片。我上次带回台湾，我因为扁掉不行。对，里面都是卡士达酱，然后上面看起来是一层类果胶的东西。然后这边的派皮也可以看一下。它已经要融化了，是一个你没有吃过的甜点。有。底部有砂糖，对，很爽，不觉得很日系的法式甜点？因为它里面是糊糊的，但是它表层又有用一个果胶感的，所以又有不同的口感跑出来。它底部真的不好切，底部真的快快快快，你看有砂糖，没有味道，一些味食。哦，我怎么会有？因为它表层这个果胶，
厉害吧？嗯，好哇，骄傲的脸。嗯，好吃。这个泡包是什么？糖栗泡芙。我吃一颗。它不是原味，它是谁啊？我来试试看。因为我刚才没有看到它旁边有原味，所以我就先选了这个。它不是原味吗？它不是原味，伯爵口味的。有中间有茶的味道，有点像五道茉莉蜜茶的味道，就是茶味啊。应该要点原味，但它的那个皮是不错。嗯，它的皮有很多那种大颗粒的糖，类似糖霜的種糖粒的质感。好啦，这评价如何？这评价很可以吧？大家要记得点这个。但是不枉费我们走了15分钟。但这不能带回台湾，会扁掉。那已经在融化了，这真的很推。快分他们吃，真的很好吃。对，我先给你吃这个。中间插播一下这间店，这间叫做 Perfumer H， 然后是我这一次来之前就是有在关注的一个香水品牌。之前在米兰的时候也有朋友推荐我说一定要来看看，里面的装潢非常的漂亮，我们赶快进来看看。整个店的风格也是很干净，然后很多木头素色，这边蜡烛的瓶身跟那个 Tom Dixon 有点像，就是沉稳的颜色，包装也是非常好看，烫金这样子。它的每一个香味呢，就是很简单，它的瓶身也很简单，就是品牌名称很直觉的说，比如说这是 Rain Cloud， 正在下雨天的这种雨，反正它就是很大方明了。Leather 就是 leather， 不会像其他品牌，就是写了一个名称，但是你不太确定里面是什么。有很多不一样的味道，有一些看起来都蛮有趣的，比如说墨水的味道 ，Ghost， 金矿的味道，金矿味道也蛮难想象。对啊，这是 Rain， 蓝色。有点像是草地的味道，闻在这里。哎，金很好闻哎，感觉很有钱的。嗯，我喜欢这个，我要买这个，金很好闻，超舒服的，超夏天的，好吉利的味道，但是感觉很有钱。嗯，那也不错，这很适合男生。Rain Cloud 是吗？对。这个很赞。这里的有提供 refill， 就是喷完的可以点上再重新出，整个装潢。玻璃的瓶，就蛮简单的，就是平常我们会喜欢的那种风，真的很不错。装置也跟品牌选的调性很像。给我的视线，送我的。
thinking that. Yeah, sure, thank you. I will give you also a card for our store. You have the website as well. All right, thank you.这间香水店呢是来自伦敦，但是它的原物料所有都是南法来的，都是用一些非常，反正大家都知道香水就是跟法国有很多的渊源，所以它是用了南法很赞的原物料，然后在伦敦纯手工调香调出来，很快台北就会有了，大家也可以期待一下。